过去美国在夺取制空权的时候，它最引以为傲的就是它的电子战，它可以用电子战去瘫痪掉任何一个国家的预警机、雷达系统，让这些战机飞了上空之后变成全盲的状态。但是没有想到这一次换到他自己的 KC-135变成了一个全盲的状态了。过去是美国用在人家身上哦，那么现在反而同样的招数用到了美国身上，让美国居然措手不及哦，然后无法应对了。那么当然，对于美国接下来不仅是在伊朗哦，它在全球关于电子战的优势恐怕都会逆转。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持续来关心在这一场美伊的战事，尤其今天要特别来看到的是最新消息，美军的 KC-135空中加油机发出了7700紧急讯号之后，突然间消失了。这一起事件，我们等一下会做一个比较深入的了解。那么现在根据了解，伊朗的无人机越来越难被打掉了，原因是什么呢？现在说这些低成本的电子战跟来自于伊朗的蜂群战术可以改写整个战场的规则。美国跟以色列的部分则是持续的砸大钱，在增强自己的空优。这一场战斗可以说是高成本对上低成本，谁会先撑不住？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我们先来看到是最新消息，本来说美军的空优是有一个神话的，但是这个神话是不是正在被所谓的电子战给破口了呢？外媒的最新爆料说，一架美军的 KC-135空中加油机，它在飞越波斯湾的上空的时候，突然间发出了全面的紧急的讯号，7700的讯号，代表说现在进入到紧急的模式。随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就直接在雷达上面消失了。大家说这不是一场单纯的飞安事故而已，是不是战场的规则正在被改写呢？我们稍微了解一下这起事件整体发生的一个起因哦。当时呢是一架 KC-135，它在飞往卡达的路上的时候，在飞到伊朗的海域的时候，我们看到是突然间受到了严重的一个干扰哦。正在发生的事情就是在这个海域，伊朗的海域这边发生了大规模的 GPS 的干扰讯号，到底怎么回事呢？来自于印度媒体的报道说，这个就是伊朗的电子战，而且这个电子战正在被实战化。特别专家分析，伊朗现在的优势早就已经不是传统的空战而已了，关键之一就是我们刚刚特别提到的电子战，而现在伊朗更是搭配了它的沙赫德无人机，被视为穷国版的精准打击神器。我们要来看一下它是怎么来做打击的呢？起飞的时候它是可以用 GPS 定位的，但是它随后就可以把它切换成惯性导航，也就是即使在被干扰之下，它也可以继续飞。再来就是它一出动的时候会用这种群蜂的战术，数百架的这个无人机可以直接压垮防空系统，对于海湾国家的这一些美军的基地、石油设施可以造成严重的破坏。再来，伊朗很多的无人机，他们更是配备了抗干扰的天线系统哦。这些天线系统的话，也可以保持不被这一些电子战所干扰。再来，最后更让西方现在警惕的就是伊朗是否有导入来自于中国大陆的北斗呢？这个北斗根据了解，只要使用上可以让这个抗干扰的难度倍增，拦截成本当然也会因此而暴增。而另外一边，我们看到美国跟以色列还是在打这种传统的空战，也就是持续投注更多的资金在这一些高价的武器上面。特别来看到美国现在烧钱对抗低成本伊朗的武器，是在花钱买卫士2反无人机的系统，协助美军特战部队强化反无人机的防御。至于以色列的部分，现在最新消息传出，豪砸了换算新台币3.7兆，要来持续投入在 F-35战机，说倍增数量要达到100架。还有 F-15的战机倍增数量要达到50架，所以今天节目一开始特别来看到 KC-135，我们来请教委员，发出了求救讯号，是单一的飞安事件，还是被视为我们刚刚谈了很久的电子战可能搞垮美军吗？再来是连空中加油机如果都不安全了，接下来美军的空优是否还存在？特别关心到伊朗的战力，这一款沙赫德无人机已被证实不用靠 GPS 也可以去瞄准它的目标，代表传统的电子战难道已经无效了吗？那么美军花大钱，刚刚特别讲的投入在卫士2反无人机系统，高成本，现在是不是只能变成一个被动的防守？委员怎么看？
是，我想关于这些特殊的军事装备哦，我想干哥待会儿一定会帮大家做个说明，因为干哥是这个军事装备的专家哦。不过从我的角度来看，其实在这个 KC-135发出了这个求救信号，然后消失这个事件哦，反映出来了一个很重要的讯息哦。那么当然，美国跟伊朗到目前为止都没有任何官方的说法哦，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了这样的一个状况。但是最重要的一点是，过去美国在夺取制空权的时候，它最引以为傲的就是它的电子战哦。它号称是全球电子战无敌的国家，它可以用电子战去瘫痪掉任何一个国家的预警机、雷达系统，甚至让这些战机飞了上空之后变成全盲的状态。这是美国过去长期以来这个引以为傲的一个在取得制空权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攻击方式。但是没有想到这一次换到他自己的 KC-135变成了一个全盲的状态了，我觉得这才是一个对美国来说是一个最大的警讯哦。那么当然，如果你回溯到过去，你会发现说，伊朗长期就在波斯湾部署了非常大量的叫做陆基电子干扰阵列哦，这种阵列不是要击落这个任何这个空中飞行的飞机，而是要这个有技巧的让这些飞机在飞行的过程当中忽然变成全盲了哦。比如说用电子干扰它的导航跟通讯系统，让它看不见哦。然后或者是说这个用电子攻击，这个强行屏蔽它的这个发送机，让它的讯号发送不出去。这些东西都是电子战最重要的核心。那么过去是美国用在人家身上哦，那么现在如果反而这个同样的招数用到了美国身上，让美国居然这个措手不及哦，然后无法应对了。那么当然，对于美国接下来不仅是在伊朗哦，它在全球作战的关于电子战的优势恐怕都会逆转。那么当然，我们刚才也看到了哦，就在讲说这个不对称作战嘛。那么法赫德这个无人机最重要的一点是它的价格很低廉，它大概是2万到5万美元哦。那么任何一个防空飞弹哦，就比较低阶一点的到高阶一点的，大概都是50万到300-400万美元哦。所以呢，法赫德的这个系统，过去美国去干扰无人机的方式，就是类似我先前讲的，用这个电子战的方式去干扰他们。但是法赫德的优点就是说呢，因为刚才这个思敏跟大家说了嘛，它不是只靠 GPS 的讯号啊，它有惯性导航啊。惯性导航之外，它现在还有引进更新的技术哦，这种就是 AI 的这个识别哦，叫做影像对比啊，我们叫做 DSMAC， 就是它可以边飞边看这个地形，确认它飞行的路径是正确的。那么如果一旦有了这样的一个这个系统植入的话，那么当然所谓的 GPS 就不重要了，因为它等于是自己还可以看地图啊，想办法可以飞到它要飞的地方。那你说美国要用所谓电子战干扰就不是这么容易，那你更不要讲说如果有北斗卫星帮助哦，就北斗卫星帮助，北斗卫星跟 GPS 两个人的频谱是不一样的，所以如果再加入了北斗卫星的话，变成以后你要打击像法赫德这样的无人机，你需要更宽的频谱哦，来进行全面的干扰，才有可能达到目的。所以其实这一战哦，在伊朗的战场上，我觉得全世界各国都在看美国的军力的消长。那么当然对中国大陆跟俄罗斯来说，这是一个最好的观察美军军事装备弱点的机会哦。那么如果接着发展下去，真的如同我们预料的，这件事情是因为伊朗的设备而造成了这个伊朗的电子战而造成这样的一个状况的话，那么美军就接下来就要提高警觉了。少掉了加油机，要长程奔袭就很难，更不要讲在波斯湾的美军基地都已经被攻击了。那么如果再没有再没有所谓的这个加油机来协助，那么接下来美军的这个战斗机也好，或者是这个轰炸机也好，要在这个伊朗的上空这个肆无忌惮的强行进入，那么恐怕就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了。对，我们现在聊了很多，都是在讲这个伊朗它的无人机的群风饱和攻击，但是其实呢，更重要的是它还透过这个电子战，特别在技术上，委员特别帮我们强调了，除了有惯性导航之外，还有这种 AI 的识别能力。那现在对上美军的这样子的一个传统的空优，是否还仍具备它的空优呢？再来就是 KC-135这个事件，看哥又怎么看？好，那我们看这架 KC-135哈神秘消失啊。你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跟各位讲，它消失的地点就在荷姆兹海峡的上空，等于是在它的中心点。它在那里是不见的，它在那里不见就太奇怪了。为什么？因为那个地方应该是美国的电子干扰，刚才像大千讲的，最强烈的地方，应该是我干扰你，不是你干扰我。所以我怎么会失联？
大家要知道7700的意思是什么意思？7700在这个 ICAO 就是这个全球这个国际航空组织里面，它所代表的意义是发生重大危难，但仍然可控。也就是说，不是说我现在马上就要解体了，干嘛？7700代表说我们现在可能有重大医疗危机，有人心脏病发，或是飞机上起火，或者飞机故障，但是我现在努力排除，这个就是飞行员他发出这个讯号的意义。但如果是 hijack 劫机，那的代码叫7500，不一样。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他发出这种讯号，实际上你应该还可以由航管，或者是今天由 CENTCOM， 也就是美国的中央司令部来发出指令，他应该怎么做？你至少要告诉他说，因为他们都有寻达器，寻达器应该都会收到他们最后的位置。可是到现在为止，事情已经发生快24小时，我们没有任何音讯。然后伊朗革命卫队 RRGC 也没有说这是我们干扰的，因为看得出来不是飞弹攻击，不然的话它的那个求救代码不是7700的那所以这个又不是，就代表是什么？它从雷达屏幕上面消失，代表说它失去了控制，而且很快，快到你没有办法再发讯了。这是什么意思呢？有没有可能是被飞弹攻击？我觉得可能性不大，但是它遭到电子攻击的可能性比较大。也就像那个印度媒体他所讲的说，真正的电子战来了，非常有可能。你为什么？讲句实在话哈，我们先看看北斗卫星有没有可能在这里面有扮演一个角色。我认为是有可能的。为什么？2021年，中国跟伊朗建立战略伙伴全面关系的时候，他们就已经把北斗卫星的 know-how 纳入到他们的弹道飞弹系统里面去了。所以你会发现，为什么见证者无人机或者是伊朗的弹道飞弹打过去的时候，有些被干扰，有些竟然打中了卡达的乌代德基地的美军目标。所以奇怪了，你不用 GPS 吗？你如果用 GPS， 你一定会被我们美军的系统干扰。那你用的究竟是什么系统？其实北斗系统在军用的部分是很神秘的，神秘到没有人知道它的频谱。那所以到底是不是在用这个？我告诉你，外人完全不得而知，你不会知道，他不会让你知道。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他如果是用的北斗系统的话，那你就很难去真正的做干扰。这就是一个伊朗被人家捉摸不定的地方。因为像无人机老实讲一句，像他见证者为什么后来会这么的，就是 Shahed 法赫德这种无人机，为什么它会这么的有效的原因，就是它其实老实讲一句，它就关掉了 GPS。美国有个专家就是说，如果你不要被干扰的话，你就干脆不要用 GPS。那不可能，连交战国双方都必须要用 GPS， 因为那个不管是战机或者是海上的船的航行，或者一般生活，都要用到 GPS， 不可能不用 GPS 嘛。可是见证者无人机它可以不用 GPS， 它用惯性导航，虽然造成的攻击的精度比较差，但是它到最后阶段它还会再打开 GPS。这就是说，在这个他们的无人机的运用上面，一种可能性就是他们用的北斗系统你不为人知的。第二个，他们使用了惯性导航，再还原到 GPS 的系统。所以说，今天这个KC-135空中加油机的失踪事件，我觉得到现在美国还是讳莫如深。那很可能是遭受到伊朗的电子干扰，我觉得这个可能性最大。好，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一起事件跟这个伊朗它拥有的技术有关系，不管是惯性导航或者来自于中国大陆的北斗。那苑老师又怎么看呢？我认为这一场战争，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这个地缘关系的纵深啊。首先，第一个的话呢，在美国航空母舰上就是说是原来福特号，现在福特号走了就是说是它林肯号的话，要离开1000公里以外的话呢，避免被伊朗的弹道打到的时候呢，在这种情况下，对于伊朗要构成真正的威胁，那就是要长程奔袭
那么这种过程当中的话，长程奔袭这1000公里来来回回，那以 F-35的战机来讲，它可能要加油2次，所以这里面出现的加油机不但有加油机，还有专门给加油机加油的加油机。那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呢，就这场战争，大家听到我们在这个节目中强调被伊朗打掉的美国加油机有多少次？以色列过来也要加油机啊，以色列用的也是美国 F-35啊。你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加油机是他们一个取得空中优势一个重要的机构。那如果说美国对于伊朗的空中优势不能够进行攻击，同时地面上又不敢登陆的话呢，那基本上的话呢，伊朗现在做的事情就是要增加大家有这种战争持续的感觉，因为只要战争持续的感觉的话呢，对伊朗有3方面的好处。第一个可以激励民心士气，第二个的话可以让川普感觉到非常困难在美国国内，然后第三个战争持续进行的话呢，让美军现在是进退两难。这种情况，目前为止是不战不和啊，然后不打不谈的这种情况下，那伊朗打开这个僵局的话，它需要透过这种来克制美国的武器。我觉得北斗导航的卫星一定有发挥一定的功能。在这种情况下，大家听我刚刚一分析，尤其是干哥讲到说它是极机密的情况下，但是这个战争持续下去，对谁好对谁不好，这对于国际的情势的发展，尤其是5月中川普想到中国去的时候，大家一想就懂了。在这里头当中，你不能直接帮忙，但是你间接可能老早就已经开始打仗。这个美伊的战争打了2个月的时间，现在伊朗终于是要释出它的秘密武器出笼了吗？今天就军事武器面，我们会有一个比较详尽的解说。这个武器还包括了水雷海豚，说要狙击美军最新祭出的自由计划。川普在这个时候针对于这场战争，他不断喊说美国赢了，还怒批说不认同的人就是叛国。但是最新民调出炉了，60%的美国人是认为美国并没有赢，并且反对去打这场美伊战争。再来就是在这场战争之下导致的经济损失，最新消息有美国的联航倒闭了哦。那么美国的债务则是爆表，破了 GDP 的100%，创下新高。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来做关心。我们现在要来看到的是，因为呢，美国总统最新宣布的3号，他在他的真实社群抛出的震撼弹，从4日上午开始，他会正式的展开名为“自由计划”的一个行动，目的就是要协助受困在荷姆兹海峡的这一些中立国家的船只。他说呢，帮助你们的船只可以快速的离开。美媒引述了美国官员的说法，透露说这项行动主要是呢帮助这些船只先定位，并且通报伊朗所布下的水雷位置，然后呢引导这些船只可以驶离平安的驶过荷姆兹海峡。但是美国海军来自于外媒的报道说，并不会提供任何的护航。而确实，川普的自由计划，我们看到才刚说出来，就是立刻遭到打脸了。因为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哦，英国的海事监测机构表示，有侦测到一艘邮轮在荷姆兹海峡遭到了不明投物射击之后击中了。那么最新消息是，船上人员还好，都没有事情发生。这个行动，我们来看到美军其实是大规模出动了各项的武器哦，包括了他说有导弹驱逐舰，超过1000架的海空军机，大约15000名的官兵一起来参加，强化区域安全。伊朗已经说了，美国这样的举动已经违反了我们本来已经达成好的停火协议。而我们现在来看到最新的消息哦，川普最新的发言真的是引起了民怨。他在佛州的演讲当中亲口承认，美军登上了伊朗的油轮，直接接管伊朗的石油。他怎么说？他说这是一笔非常赚钱的买卖。他说呢，我们美国有点像海盗，而我们就像是海盗一样。更失控的事情还有呢，白宫不知道为何突然间在网络上抛出了一段影片，影片的时间长达了1个小时，都是在反复跳针说着一样的话，就是说美国赢了，美国赢了，一直说美国赢了，讲了1个小时的时间。而最新民调，我们要来看到发生什么事情了。美国民众是完全不买单的，他们不认为美国赢了，
因为呢有高达了60%美国民众认为美国对于伊朗动武是一个错误的决定。那么川普最新发言则是表示，认为美国没有打赢美伊战争的人形同叛国。这话一出也是让大家非常的震惊。而面对美国强硬的举动，最新伊朗也给予了最新的强烈反击。来自于《华尔街日报》的正式披露，他说伊朗现在正准备要启动他从来都没有曝光的水下战力，也就是今天我们要特别强调的，它的潜舰还有这一款神风海豚，说是携带水雷执行自杀攻击任务的一个重要海下的武器。这一批海豚最早可以追溯至2000年的时候，从前苏联就购入了原为苏联海军训练的杀手级水中战力，而伊朗国会还准备立法了，接下来会限制在荷姆兹海峡通行的船只种类。所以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特别请教委员怎么看？刚刚说的，川普说的，他要做这个自由计划，只引导不护航，被大家质疑这样有保护得了这些船只吗？另外，伊朗说可能动用的神风海豚的战力，我们也会做一个评估。川普还说了，美国就像海盗抢油赚大钱。这样子解读，美国是不是已经没有办法成为国际秩序的一个守护者，反倒成为破坏者呢？委员怎么看？对，我想川普现在正在打一个擦边球嘛，他一方面宣称说是属于停战阶段，因为停战阶段，所以他才敢大剌剌的把他的船放在荷姆兹海峡的出口然后来进行我封锁你的封锁因为如果不是停战阶段，我相信他的军舰绝对不敢离这个伊朗的这个国土这么近因为他随时都有可能被伊朗的这个无人机或者是导弹来攻击。所以呢，他第一个在玩的擦边球是这个，他咬死了是停战，所以呢，他就在那里执行封锁。那么第二个呢，他现在又咬死了是停战，他就开始说，我现在要想办法协助这个荷姆兹海峡内的这些货轮这个在不介入双方战争的这些国家都能够顺利的离开。可是呢，坦白讲，他讲这个话是口惠而实不至的那你怎么帮他们离开呢？就如果荷姆兹海峡真的被布雷了，你说我现在告诉他们雷在哪里？我如果今天是一艘货轮、油轮的这个船长，我敢相信美国给我的数据吗？美国真的把所有的雷都找到了吗？这个舰长是专家，待会儿可能舰长可以再做分析就要扫雷也不是一件这么容易的事情那如果美国没有看到这个雷，我的船过去了被炸了，然后造成了损失，这个账该算在谁身上呢？所以呢，那你更不用讲说美国你又不护航，那你不护航的情况之下，如果我被伊朗攻击了呢，那我该怎么办所以他讲的这种话就是口惠而实不至这个意义并不大但是我要提到的就是说，当然对伊朗来说，他手上有太多的筹码跟工具嘛。刚才这个思敏跟我们讲到了，像所谓的这个海豚水雷那么其实这个因为从过去的一些这个资讯看起来，伊朗的确是拥有类似的这种具备这个攻击或者侦察能力、受过训练的这个海洋哺乳类当时是前苏联在克里米亚地区训练的，后来在2000年的时候卖给了移转到了伊朗的手上。那么如果真的这个所谓的海洋哺乳类的这个实际上是存在的那么这些所谓的海豚或者是海洋哺乳类，它们的声呐特征跟生物特征很有可能可以突破这个现在传统的这些扫雷的这种可能性也就是说，它到底是一条这个正常的海豚，或者是有携带攻击装备的海豚，谁都不知道那么所以当然这就是另外一个防不胜防的事情不过我要讲的更重要的一点是川普今天说自己像海盗这件事情那么等于是再一次的把美国在过去81年所建立起来的全球的这个秩序跟这个霸权的这个体制彻底的给摧毁掉了。我曾经在这个节目说过，美国过去这30年来最有名的一位这个国际政治跟战略学者布里辛斯基，他在1997年写过《大棋局》这本书，20年后他在2007年的时候再写了一本叫做《第二次机会》。他为什么讲第二次机会呢？他认为美国错过了第一次机会。他认为在1991年冷战结束之后，美国应该做的是什么？美国应该做的是一个长期的稳定的世界秩序，然后美国做这个世界秩序的捍卫者，他就有足够的这个正当性的制高点、道德制高点可是呢，美国错过了这个机会，所以他在2007年的时候再写了一本叫做《第二次机会》，提醒美国说你还有一次机会。但是在这个书里他写了什么呢？大家可以看看他这个书里头写了3个很重要的事情，美国一件都没做到。他说，第一，
正当性比力量更重要。美国没做到，中国大陆做到了。第二，军事力量不能取代战略，美国没做到，过度的迷信军事力量，完全没有任何的战略。可是这一点，北京政府也做到了。第三点，美国最大的敌人是自己啊！现在大家看到美国的崩解，能够把美国霸权把它击毁的，绝对不是外部的势力啊，是川普自己拿着凿子一凿一凿的凿，他自己在打就算了，他旁边这些幕僚跟着他一起打。所以美国今天会走到这个地步，怪不了任何人的，要怪就怪他自己了。好，同样的问题，我们也请教舰长怎么看？美国不断强调啊，它在这个波斯湾地区，或者是荷姆斯海峡，它是有这一个，非常强大的军力啊。那如果我们来看啊，这上个礼拜一，因为那所公布的这个美国海军新闻网所公布的相关内容的话，它所谓的强大的军力，也就是林肯号以及布希号这两个航空母舰打击群，以及迪利波里号这个远征打击群。所谓的远征打击群，它就是带着陆战队准备要登陆用的。那其实我觉得那个未来伊朗一定会后悔这段时间让美国呢这么多的军舰那进行这个重新的再装填再装弹的部分啊。这个部分呢，我们从之前啊，也就是前几天啊，又失火的这个希金斯号，我们就可以发现，它可能就是装完，就是它没有装，它已经是满装的，它要前往这个波斯湾，然后波斯湾的船呢过来换。那其实我们看到，这个也就是我们看到船上的，无论是标准3型或标准6型啊，他们如果未来要补给的话，几乎这是64个月跟53个月，根本就是5年以上的时间。是。那至于说如果是被水雷打到的是什么样子，长成什么样子，是这个样子啊。我们看到1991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前一代的迪利波里号，它其实就是被那个飘雷命中，打一个这么大一个洞。那这是它的舰长啊，这样对比我们就知道说它的这个洞有多大。那至于说现在找海豚的这个问题啊，其实这个海豚的问题1960年代就有了，而且是美苏这个双方通通都在做这件事情啊。而且呢，我们从美国的现在叫做战争部啊，他说海洋哺乳动物的计划呢，可以为国家安全做出贡献，也就是可能包括这个无论是各种的爆炸物、水雷啊，或者是敌方的潜水人员都可以利用这一个海狮或者是这一个海豚来进行这一个捕获。那其实我们来看啊，他们到底是怎么作业的呢？他真正作业的方式，也就是在他的前的鳍这个部分，装上一个摄影机来进行确认，或者戴一个类似头套的部分呢，来确认说那个海豚看到的是什么。为什么？因为当海豚它用声呐，其实海豚真正最厉害的是它的会发出那个音波，也就是声呐来探测那个水中有什么东西，而且经过训练之后呢，它就会发现水下的一些很不寻常的东西。那这些它会发出很高音的这种频率很高的，然后那种哒哒哒哒的声音。是。那而且海豚跟海豚之间不会互相干扰，可是我们舰艇跟舰艇之间使用的声呐却是互相干扰。但是我们只讲了一种，还有另外一种海狮啊。那海狮其实它跟海豚最不一样的地方是，海狮它的视力很好。视力很好呢，它可以看得很清楚，而且它非常敏锐，也就是也是一样可以发现海中到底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啊。那现在呢，美军就说他要部署这些装备，那真正的我们也不要把这个伊朗想得太厉害啊。伊朗从来我们也没看过什么智慧水雷，而且智慧水雷的前提就是你要将这一些无论是磁性压力或者是音响啊，你都要收集完毕之后，你再组合才会变成智慧水雷。我们之前这个不是伊朗用的，这是我们看到在这一个黑海里面所发现的这个飘雷长成这个样子。但是美军真正想要反制的，除了这种我们刚刚讲的哺乳类动物的话，那其实也就是我们之前所看到这 AQS-20的这种系统。这种系统呢，其实人类用很多的系统，其实都从
这一些生物上面得到的一概念，我们现在看这像不像是我们刚刚看到的海豚啊、象啊？然后它的声呐，其实除了主动声呐可以向前之外，它还可以向两侧以及下面，正下方的部分。那它的部署方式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可以使用无人艇，那当然它也可以使用海鹰的直升机来托带啊。那这些方式呢，都是现在我们所看到的，可以使用在这一个霍姆兹海峡的部分。但是刚刚委员特别强调，美国是不是一个海盗的问题啊？美国早就是海盗了，为什么？因为美国在2020年的时候，他在他的一个，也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美国海军的一个学术的一个 proceeding 的这篇文章里面，他就讲到美国撕掠行为是合法的。那他在这里面探讨了非常多，那我们认为他只是学术，对不对？还不是这样而已啊。我们看到国会研究中心，他也提出有关于撕裂许可证以及如何报复。那我们就讲到说，其实美国做的这一些，现在就是无论从委内瑞拉一直到现在的伊朗，其实都是这种路数，也就是海盗的路数。好，刚刚我们看到的是一系列在这场美伊战争当中，美国跟伊朗各自祭出的各种，尤其我们今天聚焦很多是在水上跟水下的战力。那其实现在关键还有另外一个问题，说打到现在，美国自己内部撑得住吗？因为有一些最新的数字出来了，尤其是武器的消耗量还有这个国债现在的承受量已经超乎他们原本预期的了。美国自己内部会不会受到政治很大的一个冲击，还有经济很大的冲击？首先我们来看到在军事上它的这个导弹 JASSM-1R 的战前库存4400枚，现在呢已经消耗了1000多枚。战斧战前有3000多枚，现在也消耗了1000枚。单价1550万美元的萨德导弹也是到了库存的极限。刚刚讲了嘛，还包括了国债，现在呢冲上31.22兆美元，正式突破 GDP 的100%，是2战后最惨的一个记录。而我们都知道，现在油价已经冲破了120美元一桶哦。导致有一家美国的联航始祖经营34年的精神航空宣告倒闭，那么所有航班接下来在5月份都会取消。现在预估呢会冲击到上百万已经在精神航空订票的旅客，还有会造成1.7万人恐怕会跟着失业。担心的是后续会不会有其他航空公司一起发生所谓的连锁效应？那美国现在遭受的问题，杨老师又怎么看？我们通常看大国之间的竞争呢，过去历史上大概给我们有3种，就是强权兴衰、政权权力移转的这种模式。第一个当然就是跟挑战者之间的战争输了，那你就从霸权的地位下来，那这个战争可能是军事战争，过去大概都是如此，1个世纪一个霸权，然后一场战争就换了一个霸权。那但是现在可能是用经济，也可能是科技上的战争，所以你看到美国对中国开始采取关税战、科技战。现在输赢是怎么样，还没有确定。第二个霸权移转呢，那基本上就是叫做帝国的扩张，也就是说你扩张的太快，结果你血管末梢没有办法去就持续的去支持，那你就开始退缩，到后来呢，你就自己本身面临到就是帝国的瓦解。那第3种呢，那就是历史上最常见的，那就是一个愚蠢的国王把这个大帝国给消耗掉了，那当然这3种的因素，现在在美国呢，是不是帝国的扩张已经开始在出现了？是不是他的这个霸主的这个就是的这个国王呢，也就是川普，他已经造成了就是美国的这个兴衰？我觉得其实在这一次的伊朗战争当中那在军事、地缘跟能源，还有就是美国跟他的盟国之间都开始面临到同时的这个受创、影响甚至衰退。那因此，我觉得美国现在面临到的这个伊朗战争之后的这种情况
会越来越明显。现在有了一个最新的一个进度，重大的进展，就是在油价呢。现在来自于伊朗的说法，不仅已经突破了120美元一桶的这个价格之外，他说接下来油价他预估会上涨到140美元，正式的进入倒数。另外一方面，伊朗现在在海上，他也特别强调的是说，接下来会有大规模的攻击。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是，以色列方面也说呢，这边在大规模的军事集结了，接下来恐怕会有最新的军事行动。那么我们来看到另外一方面，美国的航母现在撤退哦，但是换手的是极音速的这个飞弹已经来接手了。美伊战争谁先撑不住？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我们现在来看到的是最新消息，来自于伊朗的最高领袖穆吉塔巴的最新放话。他说：“伊朗，我们会持续的死守我们的核武跟飞弹的能力，波斯湾将不会再有美国了。而且呢，这边也喊话说，伊朗的海军已经预告要扩大海上的攻击。现在大家就在看说，为什么在这个时刻，海军司令喊出这样子的一个话，刚好是包括了布希号前进到中东的时刻。”喊这个话有相关的意思吗？另外，我们来看到伊朗也呛瞎美国重启荷姆兹的攻势，只会引发一个漫长而且痛苦的报复。我们另外一方面来看到这个战火肆意已经延烧到波湾国家去了，直接冲击的就是亚马逊，直接喊话，云端的计算已经证实了中东的据点受到损失，所以接下来服务是完全中断的，而且修复时间要花上好几个月的时间。最直接的影响，不管是对于全球的民众，或者是美国的民众，甚至于川普的民调，最严重的就是油价问题了。油价现在已经正式的突破120美元大关一桶，但是伊朗持续放话，川普你继续看着，下一站油价会到达140美元一桶。伊朗的议长还特别酸了川普，说你不是呛伊朗吗？说你的石油设施会因为石油太多，在3天之内爆炸。结果看到的是，不仅油井没有事情，现在油价还准备要失控了。那么也代表的是说，美国先前的制裁是破功了吗？我们来看到的是关于这个美国来自于哥伦比亚大学全球能源政策中心做的一个结论，他说，就算伊朗的石油减产幅度高达战前的50%，但是他预估呢，在美国对他解封之后，伊朗只需要花数个月的时间就可以回到生产的70%以上了。换句话说，这个制裁对于伊朗来说其实没有太大的影响。另外一方面，伊朗针对自己的石油也有很多的方式可以卖出去，不管是透过影子油轮自己偷卖，这个革命卫队自己偷卖之外，还有呢，他们有非常多的海上储油可以躲过制裁，并且透过轮流来停产的方式继续撑住他们的生产量。那么也透过陆运把石油送到中国大陆去。最新消息，我们来看到是刚刚收到的来自以色列的说法，很快会恢复对于伊朗的军事行动。说呢，在24小时之内已经接收到6500吨的装备，当中包括了数千枚空中、地面的弹药、军用卡车跟作战的车辆。这是来自于以色列的最新说法。刚说了，伊朗已经放话了，他要再做海上扩大攻击，甚至呢不排除现在外界也猜会不会要锁定美军的航舰或者是航母，这是否代表在波斯湾的海上这边会酝酿一场即将要升级的大战争？将军怎么看？首先我们来分析一下美国跟伊朗有没有可能在发生军事上的作战。我认为可能性已经很明显的降低。从什么地方可以看出来？第一个，从美伊双方的谈判过程里面，我们可以看得出来。那现在在战场上面，我觉得说伊朗虽然说没有获胜，可是他确实是占了上风，所以他才能够在这跟巴基斯坦这边跟美国要谈判代表的过程之中，他不断的放美国鸽子这个当然他所提出来条件也是很硬。第一个，我们先停战，停战之后接着下来，我们再谈论这个荷姆兹海峡管理的问题，最后再来谈论这个核武的问题。但是这方面对美国来讲，他们是没办法接受的。可是美国在现在我们看出来，美国也不敢继续打下去，因为他没有能力再继续攻击下去从他现在只敢采取所谓很消极的封锁策略，想要借着封锁这个阿曼湾让伊朗的油运不出来，然后让伊朗撑死让你这个油抽不出来、卖不出去，以后你油井就废掉，只能用这种消极的态度来这个对付
这个伊朗。从美国这种策略，我们也看出来，在军事上面，他可能也觉得他没有能力继续打下去。毕竟这场仗打了这个20几天，然后又停战了这段时间以来，我们看到美国在军事上讨不到任何便宜，所以双方之后来讲，或许有机会走上谈判桌，但现在关键最大的变数出现了。最大的变数就是这个思敏刚刚所讲的以色列这个变数出现，因为今天是什么日子？今天是5月1号，也就是说美国国会授权给川普60天的时间已经到期了哈。那美国会不会在明天之后，如果说川普顺着国会的意思，他说我是一个民主国家，我接受国会的这种决定哈，我就撤出这场战争。但是我们都知道这场战争主要的是以色列要这个维护自己国家安全，他为了国家安全，他势必这个要让伊朗来屈服，所以以色列不会让美国脱身走的，所以我认为以色列会把美国继续把它拖下来。大家回想一下，2月28号开战，不就是以色列跟美国联合把美国绑上这部战车，然后之后才开战的吗？那现在如果说美国脱身走以后，以色列自己要面对伊朗的导弹，它导弹还在啊，我们讨论过很多次，伊朗的导弹可能库存量还有70%。如果伊朗的核武这个后面继续研发的话，对以色列来讲，确实是很大一个安全上的威胁。所以我认为以色列不会让美国脱身的。所以为什么现在以色列不断，你刚刚讲的哈，不断的在囤积各种这个战备物资？我相信囤积的可能是包括它的空中攻击的弹药，还有这个飞机所要使用的油料这些东西。那以色列对伊朗，我们从这个之前2月28号开始的战争，他所谓采取的战术，大概不外就是因为他地面打不到伊朗，他只有借着空中的优势，也就是他战机的优势，继续要对伊朗来实施轰炸。但你只要以色列对伊朗实施轰炸，美国就势必会被拖下水。所以说这场战争，我认为能不能够走向和谈，最大的变数是以色列。那以纳坦雅胡现在他自己已经在国内的政坛上面，他可能面临2个前任的总理会组织新的内阁来对付他。我觉得纳坦雅胡极可能在短期之内会对伊朗再一次的发动攻势。好，所以这一场美伊战事，本来大家看起来好像说已经要逐步的走向和缓了，没有想到就在刚刚我们收到的最新消息，以色列突然又说24小时内大规模的集结各种的军事武器，是不是可能发动另外一场战争？那美国就会接着被拖下水，这是要持续做一个重点观察的。除了以色列现在在24小时内大规模的军事集结之外，美国其实在军事上也有所动作。我们来看到的是，他调走了他的这个福特号航母之后，准备要部署的是高超音速飞弹。注意了，这是首次他放了高超音速飞弹在中东地区。这一款飞弹叫做暗鹰哦。美国的媒体曝光的消息指出，川普的新计划是让暗鹰要指导伊朗的飞弹阵地。暗鹰的射程大约是1725英里，可以超过5马赫的滑翔飞行，具有高的机动性，成本比较高，但是数量很少，这是它现在最大的问题。单枚要1500万美元，而且现役库存已经不到8枚了。接下来这场战争，张将军怎么评估？我认为这个伊朗，他认为美国不敢做3件事，反而让伊朗有底气。第一个，伊朗评估美国不会进行地面战，那不会地面战，那我可以依赖了，我这个地方不会有任何的美国大兵占1寸土地，那继续玩嘛，你要来就上来啊。所以他已经看了，把美国看穿了。你这个地面战不来，我就不屈服。你随便炸吧，我能伊朗够大，地下化够，我的战力保存、战力防护都够，是这样子。他看，所以美国到现在为止，有这个第31远征军陆战队也来了，什么82空降师也准备，你动不动？你不是要夺岛，连岛都不夺。夺岛是很容易，岛屿都是易攻难守，这个我们讲的易攻难守，你守不住，因为太小了，没有腹地，连岛屿都不夺。那这个被伊朗看穿。第二个被伊朗看穿了，是美国的火力不足。你看他那个供不应求，因为你供给的有限，你还从其他国家做调拨。换句话说，你在第1集的时候40天尽了洪荒之力，也只会这样子啊。我伊朗不会做屈服，我还有很多的真实承诺的报复的各种的梯次，是这样。换句话说，美国的火力上的准备，我认为是不够的。第3个，他看为美国川普对他的军人是惜命重于牺牲生命，非常爱惜。你既然惜命重于牺牲生命，
那好了，那我拒绝来跟你赌，因为你怕牺牲生命，那我就来跟你赌，我不怕，我伊朗人多，要玩就玩，这是我的伊朗，又是我的在地，我的家，是这样的。所以，川普这40天对伊朗的用兵，并没有达到战略的目标，也没有达到战略的效果，是这样。那你刚刚讲的爱因飞弹，我认为爱因飞弹它有2个短板的，第一个，它数量不够，8枚，你怎么8枚？你8枚能够打几个目标？随便让你炸好了，你这样子8枚用下去，它就是为了有一个我这爱因的高超音速导弹能够有实战的经验，我就拿到伊朗战场去做验证，是这个样。美国就是为了这个目的，那你数量不够嘛，就是你的短板，你打完了没有了吧？这做出来要很慢啊。第二个呢，打1枚赔1枚，你1枚的单枚的造价是1500万美金，你算算看，伊朗还有哪个军事装备可以值1500万美金的？你拿1500万美金跟他换，结果你打1枚亏1枚，你砸了可能是这个200万美金的一个目标，但是你不要忘，你是1500万呢，你这个拿金斧头去拼木材对不对？是个问题啊。所以我们来看呢，我做个小小结论，就是这个。美国低估了3件事，第一个低估了伊朗报复的实力。伊朗妈的一波一波在科威特、这个安曼、巴林、阿联酋都在他们做报复啊，低估了他报复的。第二个，美国低估了伊朗的作战意志跟他的我们讲的跟他的这个团结力，打到最后面，好像伊朗在这一方面并没有崩溃。第三个最重要的。他低估了伊朗的战争忍受度。那玩战争来继续玩下来吧。我战争忍受度是很高的哦，我不是那种一下就崩溃没有办法撑下去哦。所以美国的3个低估的对伊朗的低估，也造成美国后续用兵感觉到力有未逮。好，所以我们来看到那这一场战争接下来会如何做发展。刚刚整理了一下，这个以色列接下来可能会很快的展开行动吗？那有可能会从空中来做进行。那美国会被拖下水，伊朗则是很可能展开报复。刚刚说的会不会如穆吉塔巴说的，就是从海上进行这个大规模的一场报复行动？那美国可要头疼了。现在美国不只是被以色列恐怕拖下水之外，在国内其实自己的内部也面临政治上面的压力。他是他们的战争部长赫格塞斯呢，最近呢他到国会去，结果被围剿哦。因为呢，我们来看到这个民主党的议员怎么说，他痛斥这个赫格塞斯说，你没有经过国会授权就开战，已经烧掉了250亿美元，而且呢，注意了，这个250亿美元还没有算上说，被伊朗打的这些美军的基地哦。如果说要修复这些基地，现在加总这个金额其实高达了500亿美元，换算新台币是1.58兆元。赫格塞斯就气坏了，他就回应说，你们不帮助我的话，简直就是可耻，而且你们递弹药给对手。而且美国，你根本现在如果不做任何事情，就是在摆烂。另外一件事情，美国自己内部要担心，川普政府要担心的事情，就是5月1号就届满60天了。如果国会还没有授权这个美伊战争可以继续打下去的话，那川普就是必须要在期限之内撤回美军。没有想到赫格塞斯竟然在这个时候递出了一个新的解套方法。他说呢，美伊现在不是休战吗？我们不应该把休战的时间算在这个60天里面。所以现在他在为他的这个法律要来解套。岳老师怎么看？这个美国这个国家有3件事情非常重要啊。这个第一个就是钱啊，资本主义国家就是重视钱啊。第二个的话呢，就是爱国。美国人很喜欢强调爱国，非常重要。然后第3个的话呢，就是法律，依法来治。刚好海格塞斯的话，他面临这个3者啊。那么首先的话呢，这个国会当中，现在海格塞斯他已经公布了，所以打到目前为止啊，他稍微强调，我们原来听到的是300多、350，他现在讲250。这个不是喊价的，这个不是买这个什么白菜呀、什么葱的什么的啊。他讲250就好，但是《华尔街日报》马上登出来，所以说实际上的支出远远不止此。那如果再加上要修复美国驻在中东波斯湾的所有的军事基地的话，那总共的费用可能会高达500亿。大家不要忘了这个只是暂时休火，这是一个 truce， 就停火以后才打了35天了，打成这种结果那么大家都已经看得非常清楚，就是说美国本身来讲，这场消耗的在钱上消不起。海格塞斯的回应就是他觉得没面子因为这个基本上就说他说谎其实海格塞斯得罪人非常多，你们最受不了就是他犯了 war criminal 就是战争罪了那么他有这个战争罪的嫌疑的，将来会被起诉的，所以他心里就慌了，他就指人家不爱国
不爱国的话，就你们递弹药给对方啦，然后你们是 disgrace 啦，你们丢脸啦什么的，啊，能摆烂啊，你们没有办法积极的面对，这是爱国心理。那么这个最重要的一个是美国的法律了。美国的法律的话呢，就是说国会当中允许总统擅自发动战争的话呢，就是60天以后一定要有国会的同意你发动这场战争。那当中的国会的话呢，在3月份的话呢就已经投过票，就是说这话呢，先认定目前这个战争搞到现在就应该停下来，就是非法的，没通过，2次投票都没通过。那现在接下来的话呢，我觉得美国的法律要解释，就是说国会要有人提案，就是要赞成川普这场战争是对的，那这个很难通过。所以海格斯才讲说，既然是法律的话，难道就是知法玩法？什么样的？就是说学那个立法委员咨询一样，时间暂停啊，我们停战时间就不算。所以就出现这种局面，所以大家一听的话呢，就觉得说，因为前面第一个讲美国人资本主义国家非常在乎钱啊，你花钱的数量很大，当然吓了一跳啊。这个钱的话，最终这个账是算在所有美国人手里啊，对不对？然后第二个部分的话呢，就是说你爱国的话，你爱国你要师出有名啊，你打这个战争的话，不就没有名分，也不合法。那在这种情况下，你要美国的大兵怎么打仗啊？对不对？那所以说，在接下来的话呢，就是说海格赛斯就骂了起来，就是说讲到说我们要想尽办法要拖这段时间，要60天，60天就是国会要同意他的战争。